因为我喜欢你，准确来说，我爱你。 选不错，人就算了。停，快！你不知道还要训犬吧？不知道身体还有很多。 要不了解一下？没兴趣。哎，不说了还不行吗？我接个电话，帮我看下平安。平安，行。平安，来过来。 飓风，同样的，走。我眼中的光沉淀了时光，指引我徐徐而来，想交付情愫。 将信念守护，坚定的在你身旁。我愿成为光，照亮你的路，越路途荆棘。我们10年后见。好了，我答应你。说话算数。 我叫徐兰，清风徐来的徐兰。虽然你不记得我了，但是很高兴再次见到你。你眼中的光，定住了时光，指引我徐徐。 我好像丢了一件很重要的东西。在这里，找到了。你就是10年前地震那个女孩。 终于想起我来了。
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都已经等了十年时间了，不差这点时间。还记得十年前的约定吗？我回来就是为了跟你。误会，那个是误会。那个时候你的身体才刚恢复，我想你健康，想你快乐，所以我随口答应你。我没想到你记得这个事，也没想到你会来找我。我当然会记得了，因为我喜欢你。准确来说，我爱你。那个应该不叫爱吧，那个叫依赖。在你最脆弱的时候，你对我产生了依赖，你懂吗？你搞错了。搞错人是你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真的没有可能喜欢上我吗？不可能。金日川，你听好了，无论是十年前还是现在，我永远都不会放弃的。不要拽我衣角啊！不要拽我衣角。徐兰，我郑重的警告你，如果你再这么抱着手机玩下去的话，你将失去一位挚友。失去就失去呗，反正也不稀罕。得，我这心算是凉得透透的了，典型的重色轻友。哎，你刚才还没说完呢。你上次遇见那小子，然后他什么反应？还能有什么反应啊？依旧是一副冰山脸，没有意外的拒绝了我。切，你可真是剃头挑子一头热了。人家刘备才三顾茅庐，您这都几回了？十年了，好不容易认出来了，结果到头来人家还不认账。